种数量惊人，每1平方公里就有1.6个台湾的原生物种。从低海拔常见的台湾猕猴、穿山甲、白鼻星，中海拔的蓝腹鹇、台湾南雀、山羌、宽尾凤蝶，到高海拔能遇到的台湾黑熊。我们被许多美丽又生机勃勃的国宝环绕，但这些台湾瑰宝却逐渐消失，为什么呢？人类的经济发展与自然资源的开发，使用了许多山林地，加上开发带来的环境污染，这2个主因造成野生动物的栖地不断的缩小。石虎就是最好的例子。栖地与人类经济活动更为接近，直接面临生存威胁，濒临灭绝。目前全台石虎数量只剩下约300只。但是，即使再黑的夜，只要有环保富裕的心，起身行动，希望就会像萤火虫一样亮起，照亮未来。我们每天所产生的垃圾量有40%是纸类，除了卫生纸与不可回收的感热纸、复写纸外，大部分都可被回收再利用。正隆自1959年成立以来，就致力于回收废纸再利用，每年使用近180万吨废纸，使用率达92%以上，远高于全台湾平均的72%。回收来的纸类在正隆的造纸厂中重生，再度变成各种纸类产品，仿佛森林不断循环，生生不息。废纸经分类再利用，除了减少森林资源的消耗，更能降低垃圾量与碳排放量。对环境友善的回收和造纸，让我们在经济发展的同时，也能爱护山林与动物们。看到这里，各位观众知道这之中最重要的幕后工程是谁吗？答案就是所有现场的朋友们。森农活湖馆的纸管与纸材都是由全台民众共同回收的瓦楞纸所制成。感谢有你们，森林资源得以保存，野生动物也能够回到温暖的家。台湾因为有你变得更美好。